嗨，各位，好久不见。应该是说现在依然很晚咯，现在是3点多了。为什么会这么晚呢？因为我今天呢又下10点半了，然后依然是没有加班啦，但是一样8个小时。然后刚刚呢跟朋友吃东西聊天，然后回到家到现在。好啦，那首先呢，就是很谢谢愿意给我建议的老师们。说真的，我喜欢称之为他们为老师啊，因为我觉得说他愿意告诉我说我应该怎么做，或者是给我一些关于练习上，还有一些关于记 demo， 还有一些记东西的建议，我有记过哦，然后就是希望有一天我能被选上吧，就这样了。好，那么关于今天的配音练习呢，各位如果可能有看昨天的话，就是后面3个角色演绎的，后面3个的话是宠物维修工以及咖啡店店长的3个声音演绎。那我想要就是好好的在写着他们3位的后续。那第一个呢，我们先出场的呢是一个维修工，好吗？我们从维修工开始，声音用低沉稳定，话说但不太有重量，用昨天的方式就是，你知道吗？的方式，我们来试试看吧。我每天都在维修东西，坏掉的门、卡住的抽屉、不亮的灯，还有不肯动的机器。很多人都觉得就只是把零件换一换，但其实最重要的是他找出它为什么会坏。有时候只是螺丝松了，有时候是线老化了，有时候是被忽略的太久了。我喜欢把东西修好的那一刻，不是因为我多厉害，是因为它又可以继续工作了。东西跟人有点像，撑久了会出现问题，不修了会越来越严重，所以我慢慢来，看清楚，试一次，再调整。等它重新运转，我才收起工具。修不好的不是机器，是时间帮他们留一条路。各位，如果各位常常在刷抖音的话，会有一个东西是耦合器，反正什么东西只要什么东西就是耦合器坏掉的那个东西。各位如果在看录版抖音的话，会知道我在讲什么。这是一个有趣的一个东西，反正就是只要东西坏了，就是拿耦合器来修，那么热水壶的什么东西的，哈哈，大概是这样。那说真的，就是时间啊，或者是一些东西，真的是可以修复自己一个心态或者是心情的。然后时间呢，也可以让一个人成长，或者是你在做的事情，其实都会慢慢的被看见吧。啊，那还是很感谢愿意给我提供帮助的所有人，还有所有愿意给我建议的老师们。好，接下来呢是一个咖啡店的店长。他比较方式是温暖，那有精神，但是后面的方式呢，则是慢慢的收回来的方式。后面是稳稳的讲着这段话，我们来试试看吧。每天关门之前，我都会站在门口多看一眼，是想确认今天这家店还是我当初想开的样子。磨豆机一启动，整条街都闻得到味道。有的人赶时间外带，有的人坐一整个下午改着自己的报告。我记得他们常点什么，也记得谁喜欢坐在靠窗的位置。开店久了，你会发现自己不只卖咖啡，你在卖的是一个安静的时间，一个可以喘口气的地方。有时候真的很累，人力不够，租金在涨，豆价也不会因为你撑不住就变得更便宜。但当我看到有人捧着杯子发呆，在这里慢慢的把一天过完，我就会觉得，好吧，明天我还会早起一次。就是各位，如果这应该是老板的一个观察吧，就是观察着来店的一个人啊，
它给我的不只是金钱的动力，而是一种精神的寄托。就是说我开着这一间店，其实有人还是会愿意在这里展现着自己可能一个悠闲的下午，一个忙碌的一天，或者是一个休息的那个小小的一个空间。很多东西呢，卖的是一个气氛、氛围，还有一个可以被接住情绪的那个小小的时候，小小的一个休息的一个感觉吧。很多人都很喜欢去咖啡厅坐在那边做报告，很多时候去读书也是会换来一种宁静吧。但是我自己呢比较少会去咖啡店，甚至我也不太会花钱去购买咖啡，因为我不喝咖啡，我也很少会去那样子的店去做消费。也就是一个人有一个人享受宁静时候的一个方式，大概是这样。好，接下来呢，下一个呢是喜欢养宠物的人，那他是用柔软带着真心微笑的方式，我们来试试看吧。我以前以为养宠物只是多一个陪伴，后来才知道是多一个每天准时提醒你要活着的那个理由。他们不会管你今天过得好不好，都会用同一种眼神看你。你回家，他们就当成世界终于恢复了正常。我会跟他们讲话，讲工作，讲烦恼，还有讲那些没有说出口的事。他们其实根本就听不懂，但他们会靠过来，好像在说没关系，我在。照顾他们其实很麻烦耶，要早起，要清理，要花钱，可是不知道为什么一想到他们在旁边静静的等，就会愿意多撑一下。有时候我会想，到底是我在养他们，还是他们想要把我好好的留在这个世界上啊？好，各位，就是有时候养宠物，或者是有时候他们就是一个精神上的寄托。你们会因为他们的一些小小的情绪而有波动，也会因为他们真的在家里等你的那个心态，那种喜悦，那种优越感，或者是那种有人在等你耶的那种感觉。说真的，我是一个跟我今天朋友好好的聊天中，我发现我是一个就是有点像是情感缺失的人，就是有点像是可能童年的情绪没有被满足，慢慢的给我自己情绪的一些了解，所以呢才会透过这样的方式吧，就是想要让配音成为我的工作，有一部分是因为我想要让很多人来看见我在干嘛，有一种想要被关注的感觉，然后也想要用我的声线或者是用声音去把这件事情做好。各位说对不对？他们都说只要把嘴巴打开，把嘴巴的声音或者是一些东西嘴巴打开的话就会很可爱哦。我也不知道有没有很可爱，但是需要有的时候可以让这个声音成为我的工作呢。好啦，那么感谢各位今天的收看，我是黄尔泽，希望我的声音明天也会被听见。也感谢各位愿意看到这边，也谢谢很多愿意给我鼓励的人们，好，谢谢你们，还有给我一些建议的人，好，感谢。那我会加油，努力着拍着这些记录的影片，也希望有一天能被看见。好啦，就这样，拜拜。